又会说曰：“如来亦有三，为化身、报身、应身也。”啊，在182面最后一行，啊，也能称如来。啊，那化身就不必说了，化身是。 从自性上说的，报身是自受用身，应化了是他受用身，都可以称如来，都是。 经佛与古佛没有两样的啊。那么这个三身，我们要了解它的真实意义。法身没相，净土宗里面讲的常寂光，常寂光是法身。 常寂光土、常寂光身、身土不二。啊，为什么呢？常寂光里面没有物质现象，也没有精神现象。啊，但是要晓得它是活的，它什么都没有。啊，六道里面讲灵魂，它不是灵魂。 勉强说他是灵性，啊，没有物质，也没有精神，他能看能听，啊，一切众生起心动念他全知道，也这个奇怪了，啊，一点都不奇怪。你看日本江本博士用水试验，水。 那他是一个有物质东西，但是他也没有眼睛，也没有耳朵，哎，但是他会看，会听。啊，他这个肉身器官都没有，他懂得人的意思。这个灵性嘛，谁有没有灵性？有。灵性是什么？灵性是法身。我们有没有法身？当然有法身。没有法身，这个身怎么来的？ 法身是体呀，是本体呀，这个身是现象啊。那么报身是佛把烦恼断尽了，自受用身，就是我们讲离苦得乐啊。报身是真的得乐了啊，妄想、分别、执着全都断了。 啊，这是应身，应身啊，报身，报身住哪里呢？报身住十宝庄严土，所以叫报身。啊，那我们晓得十宝庄严土是41位法身大士居住的地方，那一般人去不了啊。啊，就是说，见思烦恼断了。 尘沙烦恼断了，无明烦恼也断了。这个时候住十宝图，啊，十宝图里的有身，有色相，啊，有身。那个相，佛在经上告诉我们：身有无量相，相有无量好。 啊，不是我们平常讲的32相、80种好，32相、80种好是应身。啊，报身是无量相，啊，相有无量好，为什么呢？性德了，完全从报身上显示出来了。啊，性德无量无边。
无数无尽的，不可思议，在报身上全都显出来啊！所以这是自受用啊，真正叫离苦得乐了啊！应身是他受用啊，应身是应化，在十法界，在六道啊，众生有感，佛就实现啊，佛实现这个身叫应身啊。释迦牟尼佛当年在我们地球上出现应身啊，应身是给我们这个地方的众生身的没有两样啊。我们地球上的人道啊，是来投胎的，他也实现投胎啊，给我们人间没有两样，我们是个人，他也是个人啊，但是我们是个迷惑颠倒的人，他是个究竟彻悟的人，这个不一样啊。他来干什么？来教化我们，叫人实现人身，那叫畜生实现畜生身啊，畜生众多啊。啊，如果叫一群老虎，他就实现老虎身，现同类身，不是同类身，怎么能够在一起居住呢？啊，现同类身，这叫应身。啊，要叫恶鬼，他要现恶鬼身。啊，你看佛教有一些法事里面咽口啊，咽口是食尸啊，鬼很可怜啊，叫恶鬼啊，得不到饮食啊，那叫放咽口。放咽口是什么意思？请客，请谁？请鬼来吃饭。你看咽口台对面啊，炸一个鬼王，叫浇面大师，啊，青面獠牙，啊，浇面那是谁呀？观世音菩萨，在鬼道里的现鬼身。那在哪一道现哪一道身，这叫应身。啊，没有这个身，你不能教化累了众生吗？啊，与一切众生和光同尘。